各位猫咪家长们，咱们吃饭的时候，你家小猫咪是不是总在餐桌旁边偷偷盯着你的盘子？它们一边伸出小爪子，一边用无辜的眼神暗示，给我一点嘛，求求你啦！说真的，看着它那副样子，谁能拒绝呢？但等等，小猫咪真的能和我们一起分享美食吗？别急，今天就来给大家整理一份人猫共享菜单，告诉你哪些食物可以放心喂，哪些一定要避开。首先，猫咪的主食当然是猫粮了，但偶尔给它们加点小零食是没问题的，但要控制好量，别让它们吃撑了。1. 火鸡肉，节日餐桌上的安全之选。火鸡肉对猫咪来说是健康又美味的零食，很多猫粮里也含有火鸡成分，猫咪一般都很喜欢吃。但重点来了，一定要是没有调味品的熟火鸡肉，那些给火鸡增味的洋葱、大蒜和香料对猫的消化系统是有害的，严重的话甚至还会引起中毒。只要是纯火鸡肉，少量给猫咪尝尝还是没问题的。不过火鸡肉也有一些例外情况，咱们稍后细说。2. 三文鱼，猫咪的心头好。猫咪爱吃鱼，这谁都知道，而三文鱼就是其中的佼佼者，它富含 Omega-3脂肪酸，对猫咪的皮肤和毛发都很好。但一定要确保三文鱼是煮熟的，而且是没有调味品的，生三文鱼可能会携带寄生虫，盐分过高也对猫咪的健康不利。所以煮熟、清淡、少量是喂小猫咪三文鱼的3大原则。3. 火腿，火腿也是餐桌上的经典美食，偶尔给猫咪尝一小块是没有问题的，但要注意，火腿含钠量和脂肪都很高，吃多了对猫咪的肾脏和心脏不好，所以千万别让猫咪养成了吃火腿的习惯，偶尔解解馋就行。4. 南瓜，很多人不知道，南瓜其实对猫咪非常有益。它富含纤维，可以帮助猫咪消化，甚至被兽医推荐用于缓解猫咪的便秘。不过南瓜一定要是纯南瓜泥或者煮熟的南瓜，不能加糖、盐、香料。如果你家猫咪愿意吃，那就放心的给它来一点吧。5. 蔓越莓，大部分猫咪都对蔓越莓没兴趣，因为它们尝不出酸甜味。但如果你家猫咪好奇，可以让它试试纯罐装或者煮熟的蔓越莓，但千万别喂它吃市场上那种蔓越莓酱，那里面的糖和添加剂对猫咪来说可不是什么好东西。6. 苹果、蓝莓，猫咪不太爱吃水果，因为它们的舌头没有感知甜味的能力。但如果你家猫咪对你的苹果或者蓝莓感兴趣，你可以给它尝一小口，但一定要去皮去籽，苹果籽中含有少量的氰化物，长期摄入对猫咪是有害的。7. 青豆、西兰花、胡萝卜、豌豆，这些蔬菜对猫咪来说是安全的，而且富含水分和膳食纤维，适量吃对消化很有帮助。但问题是，猫咪可能根本不爱吃这些东西。如果你家猫咪愿意吃，那可以给它尝一点，但千万别逼它吃蔬菜，毕竟猫咪不是小兔子。8. 玉米，很多猫咪对玉米情有独钟，可能是喜欢它的口感。只要是没有调味品、没有加黄油的熟玉米，适量吃是没问题的。但别让猫咪直接啃玉米棒，这很容易噎到哦。9. 土豆、红薯，煮熟的土豆或者红薯对猫咪来说是安全的，只要不加调料，它们偶尔吃一点也是可以的。但是生土豆含有龙葵碱，对猫咪来说是有毒的，所以千万别让猫咪误食。有些食物看起来没问题，但对猫咪来说却是危险的毒药，别因为它们无辜的小眼神妥协了，下面这些东西一定要拒绝。1. 火鸡的骨头和皮，火鸡肉能吃，但火鸡骨头很脆，容易卡喉咙或者划伤消化道。而火鸡皮脂肪含量很高，可能会引发胰腺炎，千万别给猫咪吃。2. 通心粉和奶酪，虽然动画片里猫咪都爱吃奶酪，但现实里猫咪对乳糖不耐受，吃了奶酪容易拉肚子，还是别给它吃了。不过这都是外国人爱吃的，咱们都吃得少。3. 洋葱、大蒜、韭菜，这些东西对猫咪的红细胞有毒，哪怕少量摄入都可能引起中毒，严重的甚至会导致贫血，所以千万别让猫咪碰。4. 葡萄和葡萄干，不知道为什么葡萄和葡萄干对猫咪和狗狗都是剧毒的，可能会导致急性肾衰竭，哪怕一颗都可能出问题，必须完全杜绝。5. 巧克力、咖啡和茶，这些食物含有可可碱和咖啡因，会影响猫咪的神经系统，导致心跳加快、呕吐，甚至死亡。别拿猫咪的命开玩笑，绝对不能给它吃。6. 酒精，酒精对猫咪的毒性比对人类更强，哪怕只是舔了一点点，都会引起严重中毒，甚至导致死亡。
所以别让猫咪误食任何含酒精的食物和饮料。最后，咱们给猫咪吃东西，记住这3个原则：一，只能喂少量的没有调味品的熟食，比如火鸡肉、三文鱼、蔬菜等等。2，要避免高盐、高脂肪、含毒素的食物，比如火鸡皮、葡萄、洋葱等等。3，猫咪的主食还得是猫粮，别因为它们可怜巴巴的眼神就大方的喂零食，容易养成坏习惯哦。这份人猫共享菜单你学会了吗？赶快收藏好吧，下次吃饭的时候就知道哪些能喂，哪些要躲开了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知识有用，别忘了分享给其他的猫咪家长们哦，让更多毛孩子吃得健康又安全。这里是动物知识，我们用科学解码温情，让每份爱都不被误解。记得点赞关注哦，下期同一时间咱们不见不散。